今天要来跟大家告解一件事情，001已经加入我们这个团队半年又十天的日子了。在这半年的时间里面，我每一天 every single day 都在精神上跟肉体上面的虐待他。在我身后的这个地方是他的办公桌，他是利用笔电来进行剪辑的。那为了更方便他来去进行剪辑，使用剪辑的软体，所以我在配了一台外接的荧幕给他使用。那这样子，一台笔电加一个外接荧幕，还有键盘、滑鼠，基本上这整个空间就完全没有位置了。你想想看，他自己的钱包、手机、耳机、一个水杯，甚至是要放一个笔筒的位置都没有。我向社会大众道歉，我是一个不称职的老板。那我们公司的经营理念就是，我从前还是一个员工的时候，我不希望老板对我做了什么事情，或者是我有埋怨的事情，就不要对员工这样子做。这个是我希望我能够一直维持下去做的事情。我觉得一个好的办公环境对员工的心理状态，或者是工作的效能、速率等等的，都有极大的影响。所以今天2021年1月25号是他在我们公司里面满半年又十天的日子。那今天是星期一，他请假，所以我就想说利用今天的时间，我们来对他的工作桌来进行一个大改造啊，也没有大改造啦，就是小小的改造，在我们有限的能力之下，看可以做到什么样的地步。那我们的办公环境基本上就是在我租的家里面嘛，那房子就这么一丁丁点的大，在我还没有能力再去租一间办公室下来之前，我们看能够做到什么我们就尽量做什么。那这张桌子是房东付的，所以也不能够丢。那我如果买了一张桌子回来的话，那就完全没有地方可以放了，所以我的改造计划就要从这边开始。我买了一个桌板，那想说我就把这桌板放在它的原有的桌面上面，这样一来可以省下我们买桌脚的钱，那另外一方面呢，也可以扩大办公桌面的空间。那我们就来进行改造吧。改造完毕了，好啦，其实也没有到什么太大的改造，基本上就是让它有更大的一个平面，更大的一个办公空间，不会感觉整个人好像丢在那里，一个小角落在做事情这样子。我觉得这样子做事情起来还蛮痛苦的。那这一次的改造重点就是买一个桌板，然后颜色差不多 match 一下，桌面的颜色是跟我地板的颜色是 match 的，桌边的这个颜色呢跟原本的桌子的颜色是 match 的，因为我是要直接搭在它的上面把它架起来嘛。那这样子的话，我就选择一个有木纹表面的桌面跟一个白色的桌边的一个桌面，然后在桌子上面就是尽量的把东西都把它弄整齐，来看起来就好像比较厉害的感觉。那双萤幕放上去之后，基本上前面还有一点的空间可以放其他的东西，然后在外接萤幕的下方这边增加了一个无线充电器，因为它用的是 iPhone 11嘛，那这样可以直接充电了。比较省空间的一点是，我在桌子的下面那边加了一个挂钩，那这样子的话耳机就可以直接挂在旁边，是也没有多了不起啦，只是就是比较省空间一点而已，大致上就是这样子。然后把线整理好来，把它藏在后面，这样就好了。 OK，那我们就来看看明天早上001的反应吧。早。你在录什么？录你啊。为什么变这样子？是变很糟糕是不是？没有啊，变大了。哎呀，是原本的桌子。对啊，我只能够在它的上面再加装啊。我没办法把它丢掉。赞哦，赞哦，变大了，感觉比较舒服。他就是这么的平静，各位。看完了，半年又十天快乐。我说加入我们的团队。对对对，我是7月15号加入。
好啦，加油喽！谢谢。继续睡觉。